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米，今天我们接着来玩元气骑士。废话不多说，开始游戏。看看我们的任务栏，今天挑战是敌人说了三万字的瞬移，视野受限。组织的道具六加倍，道具伤害加，道具伤害增加。到底是增加还是减少？我上面有好几件。节约能量，然后宣称，那么这就开始了。覆盖一下，它的不像断。视力恢复50%，中间这一块恢复60%。Thank you.
谢谢观看，剪辑小逆，拍摄小逆，最后别忘了
赞、关注、评论、收藏、投币。